真山水中找奇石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白。这块石头的石形相当的好，非常的圆润，石质也不错，就是这个图案的对比度呢稍微差了一点。这是半年前捡了一块石头，今天呢准备给大家造个底座。先给大家介绍一下做底座中比较重要的工具，热熔枪。我们把它开关打开，热熔枪要预先预热一两分钟。想自己做奇石底座的朋友呢，其实可以买一把这种热熔枪。买胶枪的时候大家注意功率，不要买太大的，50到100瓦的最好了。胶枪预热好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了。其实制作起来呢是非常简单的，根据自己石头的图案呢，给它在下面打上一层胶。打胶的时候没有打很平整没有关系哈，然后我们可以用打火机，可以用小刀，再给它后期的给它弄一下。我们让它稍稍冷却一下，给它刮一下，把它刮平一点。用这种强力打火机，做胶做的话要配一把这种强力打火机，给它表面烧一下。好了，这是它的上部分，下面这个底呢，我上次已经把它做好了，现在直接把它粘上去就可以了，还是用我们的强力打火机。手上拿住一会儿呢，它就会变硬了，就会固定了。固定好以后呢，我们把这空的地方再填点胶上去。这个缝填的差不多了，再用打火机烧一下。上架。学会了帮我视频点个赞。做这个底座呢花了2根胶左右，这种棕色的胶以前的话5毛钱一根，现在好像贵了，现在要8毛左右。这个底座的成本呢是28461.6块。对我这种底座有不同的看法或者建议的话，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宝贵的意见。今天视频到此结束，期待你们的留言点赞。我是百师弟，下期再见。